不止终点。屁股多。是不是屁股坐这里，然后脚放到里面去？太高，这感觉会多。对，你把它咬舌骨头。好，看靠近点，看灯。我的好真哦。有可能是针。我一直看他眼睛好可爱。冰呀妞 ，Hello， look at me，look at me 。进面玩东西。这看哟，猫好硬，它并不多。哇！我看这小森林东西。哇，妈最喜欢这种小东西了。哇，它上面有开快路哎。小盒子啊，这是我们上次去的那个啊。对。这我们上次去那个船那个地方。对。这是都。小虎。做东西老师用胶水帮他粘。你可以找这种小水帮我挖洞窝。对啊。对，那它就有挖洞。哎呦，他头怎么拿起来了？该点说，加油。旁有红色蛇。他会看你手哦。那蜘蛛，这是哪一只？我挖个洞再赶走，放进。还有哪边？这东西我吗？好，去那边。是谁呀？来帮我。我跟转到湖那边。好。哈。蝴蝶、蜜蜂、蝴蝶。蜂头笔是住泥土里面的。当然它可。
是出发点啊，你它眼睛在哪边啊？飞的，然后小一。这个没有好快，比较好。哇，是太快，不可以。去看一下妞。你喜欢这动物啊？阿文的。好可爱，它好像在笑哎。有这种娃娃的，好像小朋友，好像快要流口水的感觉。对。它好可爱，它有舌头哎。它舌头跑出来一点。好可爱哦！浮起来。好可爱。胖仔。胖脸。好可爱。好可爱。它好像果冻哦。看它脸啊！这大只就滑。哇！大只啊！太高。它咬它哪边？咬它脚。咬它头。它头怎么卡到别人头啊？那咬它就脖子皮呢？它咬它脖子皮呢？它你拉着还是它卡住吧？也不是咬它。它头进去。有一只头躲起来呀。对。哦，你看到它头不会躲，它咬它脖子跟皮。哇！打架，那大只想打。哇，它咬它脖子哎！咬它脖子皮。它咬它脖子皮哎，要给老师说呢。那它有一点肉跑出来哦。对。哇，这要给老师说呢。对。哎呦！啊，那只是 snapping turtle 哦 ，snapping turtle 咬另外一只不一样的。他不喜欢它。snapping turtle 就是会咬人的呢。那边是那只是 snapping turtle。对 ，snapping turtle 嘴巴长不一样。它痛感觉。我有边。哦，不可以这样子。那只大只。它还靠近它的时候，它手又抖。它的好动，它也好靠近。又要靠近它一次。它脖子好长，看它。哎呦！它手好什么意思？是凶意思吗？还是害怕意思？它什么意思？害怕。害怕吗？还是凶的意思吧？你看，那只没看。好像恐龙哦。对。哇！我好久以前画。对，它就好久以前化石。这是什么名字？这是 snapping turtle 吗？别人没有看到。哇，好大只呢！你看，跟这鱼比起来，好大只，我们没有看过这么大只。它给它转过来，你看它嘴巴有没有打开？啊！那我很好起来一次。哇，它头怎么扁扁的？它眼睛在哪边？它的尖尖。哇，那文琴已经。眼睛在哪一个？哎，它头抬起来了一点点，有点像猫头鹰嘴巴哎。Excuse me。啊，它眼睛闭起来吗？它在睡觉呢。So then I catch another bluegill. I'm like, okay, if you had one, you should be four, right? 拍太多。哦，没有，它眼睛在前面吗？还有鼻子。拍太多。 Bluegill again. 哦，那是它眼睛，那是它眼睛。哦，那前面是它的尖嘴巴。在看。它是太空人。哦，对，有点像太空人浮起来感觉。它卡了。出去没？
哇，它房间好漂亮哦！它有一个床哎，还有什么？还有上面有冒烟煮饭的地方。底下有吹风地方。这什么蛋？有点寒哦，因为它好痛，热按热按。没事，我跟你讲。Giant。有点小木玩的地方，还会玩木头。什么感觉？好舒服，好多的，我多上去多的，我上去多的，我上去多的。这老师东西，老师东西。这食物，这食物抓它，我想一起抓它，你倒到碗里面，你在抓它。它也有这一只图案那颗，但是我们还没有种啊。我那边有青蛙住呢。青蛙住这边的地方，对。青蛙哪边？青蛙在哪边啊？老师盖新的东西，这木头已经老了。baby， 刚才。这木头已经吃光光了呢。好 lucky 哦，小贝青蛙。和变颜色。哇，因为这边有好多蚊子。你看一下，不要动哦，不要动，不要动。是毒泡泡那只小 baby。对，它是那只毒泡泡小 baby。那蚊子。这蚊子这么大只，它怎么吃的、啊？哪种？转过来。会洗吗？有。嗯。看它。我真变他家。嗯。哇！干嘛？蚊子蛋，蚊子在那背上我。蛋，好蛋。它哪边这个？太小了。哎，那边太简单了。一段看一下。好多啊！没有，在哪边？那放心。哦，在哪边？啊，对，给他自己去吧。要放里面，那好吗？嗯。它有。还要停一下吧。哦！那不是把。我觉得好好看，我是看，这红色这个。水火红蓝，再就一点点黑的。老鹰是大只树，一朵大棵树，我的水上好吃。这是老鼠，哎，那是有老鼠，还有一只老鼠，这是老鼠。剩下最后一个。对的，对。
老鼠，没有，就是最后一个了。对对，老鼠，哇最后一个。哇，全部拼光，好厉害！好热，这比上次的还长。我也，你看，好好看。哇，这森林好好看。咦，我想把这放上，我对，知道我可爱，我拉个瓶子，袋子拍袋子，靠近点。可懂没？拿到谁？我这只我。Doctor 谁？那 Google 谁？Google 谁？那 Doctor 谁？这可以。不过拼好多。啊，再拼。这边是黄色的。你看它黄色东西。嗯，这不是啊。那个，哦，那形状。嗯，怎么少2个？